银千百两，惆怅难言浊酒几回酿。烟雨中小巷回廊，谁抚镜坐盘烟一次回塘。轻骑薄雪须一曲离殇，日翠落许过又何妨？依稀梦枕点亮，看迢迢年华又望见故乡。烟雨沾热杯梨花脏，戏子折袖深深诉过往。石板桥流淌岁月无情试错的仓皇，当年深藏江南的你依旧在心上。莺啼如常我情思量，连得半尺端详过平江。乌篷车摇晃玉兰烟烟波光碎影旁，却再也寻不出那年你莞尔一笑时的模样。王员外啊，这是我们的惜春姑娘。惜春，哎呀呀，这惜春这个名字也美死人也美，脸圆圆的，狗蛋子圆圆的，腰细细的，可是个生娃的个好材料啊！谢谢夸奖哦。嘿，惜春姑娘，看你们一个个像什么样子？每人扣月供1两。看你们这表情，是觉得扣的不够？不错，有觉悟，那就扣1半好了。花姐，怎么着？你们觉得不服？这莫愁啊，进了咱花满楼，咱就是一家人了。既然是一家人，就得互相关爱。来，莫愁，伸手。花姐，这个月客人特别多，我这跑的，腿到现在还疼着呢。就算是平时，也不能给这么点月供吧？您说是不是？就是人家一个月累死累我，别你们嘴里比我的那么多。对呀，最近吹箫吹得嘴都麻木了，我们做的不比他少。我天天跳舞，跳的脚都抽筋了，这个太残忍了吧？这简直就是我这个月的琵琶都没有好好休息过。莫愁月俸比你们高，是因为卤香素肉已经成了花满楼的招牌。你们要是觉得不服气，当然不服。那我们就比比。对，比比。好，就来办场比赛。什么比赛好呢？鉴宝大赛、辩论大赛、舞蹈大赛、辩论大赛、健身大赛。哎，这个美色美食，好，就美色美食大赛。这比赛呢，还得找位评委，评委呢还不能是花满楼的人。表姐，表姐可以做评委，但是表姐跟秋玉沾亲带故，还得再找一位。我来。哟，王员外呀，王员外。花姐，这一场美食美色大赛，所有的开销我全包了。没问题，就这么决定了。好。惜春。喂，尊敬的各位来宾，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欢迎参加花满楼第1届美色美食大赛。我们今天请到的评委是花满楼常驻客人表姐、
贵宾王员外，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他们。好，我们长话短说，下面有请我们花满楼5美、6美之一的秋雨姑娘已经准备就绪，请贵宾尝菜。看着我们秋雨姑娘缓缓而来的步伐，她的菜肯定是会让大家大吃一惊。这个呢是我做的西红柿鸡蛋汤，这个西红柿是选择晨露之中最新鲜的，口型方正，无裂缝，无虫咬，肉感肥厚。最重要的是，我这个还是选择小心思的西红柿，这小心思的西红柿口感特别的好，营养很丰富。就这个菜呢，有一点一定要记住，一定要原汁原味。一道简简单单的西红柿蛋汤，竟然让秋雨姑娘做出了如此的境界，想必这个汤味道一定是……让我们看一看，来尝一下。那这个是人家的处女装，你们尝一下下哦，请。吃一下嘛。让我们有请我们下一位选手东香登场。我们东香姑娘因为做这道菜，使尽了浑身的解数，已经累得站不起来了。下面就有请我们花满楼著名乐师赵琵琶替她送菜。请两位评委品尝。这道菜叫做红烧猪蹄儿，选最好的猪，每天走上2万步，整整走上749天，才能走出这结实厚重的蹄儿。两位评委再次举起了牌子。现在让我们有请我们的第3位选手夏莲登场。到了，这可是我的拿手好菜。这青豆啊，可不是一般的青豆，而是采摘于花满楼后院，我们自己无害种植。而这西瓜皮呢，也是有讲究的。这西瓜的鳞要明显，卷须要粗壮，要有短柔毛、密背柔毛、叶柄粗，这样生长出来的西瓜呀才合格。所有的营养全部基于这西瓜片儿。有创意。看着不错。是啊，看着不错呀，尝一下。味道不错，清香宜人。挂单。下面有请惜春姑娘登场。咦，怎么这么臭？还让不让人活了？不懂了吧？有些东西闻起来虽然臭，但它吃起来是香的呀。本姑娘这道菜就叫榴莲臭豆腐拌大肠。噔噔噔噔，
这世间之物皆是阳极必衰，物极必反。臭豆腐、大肠虽是寻常之物，可这榴莲可是让四大爷特意从南阳带回来的，据说是水果之王，可以活血散寒、强身健体。拿走。拿走！我求求你了，西川，拿走啊！干嘛呀？哎呦，咋这臭的是啊？哎呦，贤儿，贤儿，下一位。二位请慢用。昨夜西风凋碧树，独上高楼，望尽天涯路。一代癫狂终不悔，为伊晓得人憔悴呀。众里寻他千百度，蓦然回首，那人却在灯火阑珊处。打不动，都不要动，都不要动！小儿，你今天必须赶我走！快走！走！这位官人，小女子虽是带罪之身，但也是名门之后清白人家的女儿。你这样随随便便就带我走，是不是应该先说一下你来自哪里，要到哪里去？废话！实话告诉你们，我就是黑山寨寨主王老虎，知道吗？我今天走，要让你给我上山做我的压寨夫人，现在就走。压寨夫人。对。是不是那种衣来伸手，饭来张口，吆五喝六，想干嘛就干嘛？哎，还有你是不是那种对老婆特别好，叫你往东你不敢往西，让你往左你不敢往……搞错梦了！哎，我跟你说，我才是我饭来张口，衣来伸手的人。我只是看上你的厨艺了。你跟我回去就是洗衣服、做饭、生猴子。你干也得干，不干也得干，这事情由不得你，得听我的。果不其然，你就是三国同赏1000两，共同缉拿的王病猫啊！1000两，我等你很久了。春姐姐，你打女人，天理难容。咋，你也想死活一下？我今天的琵琶坏了，要不然震死！哎呦哎呦！王员外。
我走，快走！动我是要了你的命！哎呦，哎呦，拿好！哦，拿好！不敢动！别动！都别动！别动！都别动！最多莫过夫人心啊！伙计，乡里用的是我在后院种的巴豆，这可是1000两啊！救命表姐啊！表姐，快快扶上楼。大妈手。说不清道不明这纠缠，有几处雨那雪花飘，惶惶中日思，浮生半梦，如今我却红尘年了，那雨无情花淡漠年华，岁月流逝，留恋牵挂。你眼角奄奄，有情渐变，无心插，留爱恨难辨。缘来缘去，聚不散心呀。薄雾看透，透不过红纱。踏雪寻遍，寻不见他。踏雪寻遍，寻不见他。白发催人老，多年前种下的情恋，摇摇曳曳，一如你笑颜。迷雾茫茫，你的身影找不到，走过你的心。